感谢唯一送的许愿灯，谢谢。非常感谢唯一送的许愿灯，谢谢唯一。枪手兵堆的，给他 A 到的。就这样呗，加了个闪击炮加点火，没啥办法了。传送治疗打点火机炮，哎，一级那个 Ghost 有点不太应该，就是那 Ghost 的确实不应该。兑换 A。对 A 不惯着你的，绿叶炸弹特别少，那也是他贪的，那算是他自己贪的。想 A 一下控制装，要有闪能走吗？我掉了，还可以。感觉整个世界都绿叶走下了，绿叶不刷野吗？刷四毒野，皮亚娜下来了怎么办？A 人，兵看着办吧。还好吧，奶妈马上到了，这个线不好越，我的。稍稍的摸他几下 ，OK， 这波缩一下。这波稍微的缩一下，他俩推线了，他俩没什么，没多少蓝了，他俩140，一套技能的蓝没。将来的事是好是坏没法预料，所以我才会即兴表演。中野双 AP 双杀，节奏有点大，这样的节奏的话，除了这个经济背心，
回一波呗。都残血，都很残很残，技能，我靠，一个都杀不了，真一个都杀不了，都是小卡的迷人的状态。只要你有本事，不需要什么。就两个小卡的迷的状态。能不能不打？我不想打。算了算了算了，不想交闪，交闪很浪费，真感觉交闪巨浪费，不想交这个闪现。你们来我一下，我有个传送哎。哎，这波不回，他没闪，我不能吃钩。喝个药吧，喝个药吧。专注点，他会勾我的，可能会勾我的。就知道他想飞那，知道吗？把那血换的有点凶了，还不回吗？泰坦应该是要回，泰坦再不回，他这波卡他吃不了线。按道理来说，泰坦是要回来，所以就回来了。所以说细节买红血晶，好吧。非常的细节，买了个红水晶，全是细节。小心被开吧，辅助比较危险，我血量比辅助高很多。
就盯着你，就盯着你 Q， 好吧，逮着你 Q。那个我不 Q， 我就盯着你，就 Q 你一下子。他俩要回了，他们下塔掉了，这波下塔他守不了。那保他是这个吧，是个挖飞，那我再推一波。这线不想推，想直接转到中路去，就回了直接转到中路去。开空调，感觉有点热。好啊，哎呀，我啊的不好，我啊右边点就好了。哎呦，他这个啊很极限的，就最后那零点几秒才按出来的，就控制肯定 alt 加 R 按烂了，感觉真的应该这个冰雨 alt 加 R 按烂了，不按烂的话真按不出来，一定很极限，真的。超级劲！好闪的！哎，我一差点刷了，我一刷出来就好，我一刷出来能走。有点可惜的，我这一刷出来我就能走的。那这波上的他没大招上，点火没挂吗？要差一点钱，出去刷一波吧，还能传送出来。交闪了吧，他不交闪的话应该死了。他妈有闪电，我操！哇，这小子有闪现，我要原地 E， 我那个 E 加平 A 的就死了，所以我原地 E 了一下。那第二那个 Q 是打绿亚那个 Q， 不然我 Q 不会那么出的。就这边齐安娜隐身的这个 Q， 我打的是绿亚那个方向。没有莉莉亚不在，我不会出这个 Q， 这个 Q 要捏在手里的。我齐安娜他急了，他如果再留个 W， 可能我死了。他稍微急了一点。那我又是怎么破坏他们的呢？停下吧！
打人。我什么这莉莉娅纯在中针对我们中单啊，我靠好针对呀、啊、感觉有点吃不消了，有点受不了了。OK， 不回那就死了，聪明一点就回了呀，回不回死在这呗。我这装备我一个 Q 打他450点血，我两个 Q 他就差不多了，大招我两级大招大他估计500血左右。啥意思啊，就想搞我啊，我直愣愣 走过来分掉了。不是啥啥就死了，我感这感觉就差不多 A 死的那种感觉。居高临下，隔墙突出。怎么说？原地 TP， 啥意思？还要点投降？我操！